30年前，9岁的他被连夜驱逐出泰国王宫，连公主头衔都被彻底褫夺，跟着母亲流亡海外。30年后，他稳稳站在泰王马哈与苏提达王后身侧，以王室核心成员的身份，开启对法国的高规格国事访问。6月24号，泰国王室公务处和外交部同步发布公告，国王和王后接受法国总统马克龙邀请，将于6月28号到7月2号对法国进行正式国事访问，庆祝泰法建交170周年。这是泰国君主自1960年普密蓬国王之后，66年来第一次对法国进行最高规格的国事访问。外交分量多重不用多说，但比外交本身更受关注的是随行名单里的核心人物斯蕊范纳瓦瑞公主。这不是随便带个公主凑数撑场面，这是怕公主去世之后，泰国王室第一次海外出访，直接把斯蕊范摆在了全世界的镜头面前，等于当着所有国家的面官宣，王室的权力格局彻底变天了。当年那个躲在时尚圈摸鱼的闲散公主，现在要接帕公主的班，当提帮宫的摄政王姐了。而这场权力交接的公开秀场，早在帕公主的葬礼上就已经演完了全场。帕公主的百日停灵守灵仪式，明面上是举国悼念的丧葬大典，暗地里却是王室新格局的首次公开亮相。整个仪式期间，斯蕊范始终站在泰王与苏提达王后身侧，全程参与各项流程，对接各方事务，应对得体，举止沉稳，半点疏漏都没出。尤其是几个被镜头捕捉到的细节，直接把王室内部的权力站位摆到了明面上。第一个细节是他对朱拉蓬公主的谦卑礼仪。6月19号，朱拉蓬公主出席守灵仪式，斯蕊范远远看见姑姑，立刻上前主动行泰国最郑重的匍匐大礼，全身俯身跪拜在地。行礼之后又跪着挪到姑姑面前，再次双手合十问安。仪式结束之后，他全程搀扶着行动不便的朱拉蓬公主走路，照料得特别细致。朱拉蓬公主是普密蓬国王最小的女儿，本身患有血友病，常年深居简出，在王室内部辈分极高。斯蕊范这番姿态，既完全符合王室礼制，也向外界展现了她恪守长幼尊卑的品性，直接赢得了王室宗亲的好感。第二个细节是她和苏提达王后的公开抱团。守灵仪式散场的时候，泰王走在队伍最前面，苏提达王后紧随其后。走出大殿之后，苏提达突然停下脚步，转身向落后3步的斯蕊范伸出手，示意他上前并肩走。斯蕊范立刻3步并作2步赶上去，伸手挽住王后的手臂，两人并肩缓步前行，边走边低声交谈，神态自然又亲昵，完全没有刻意做戏的生硬感。这一幕很快登上了泰国各大媒体头条。熟悉王室旧事的人都知道，帕公主在世的时候，苏提达、帕公主和斯蕊范3个人立场一致，曾经联手说服泰王，把施妮娜贵妃赶到德国定居，长期远离曼谷王宫。如今帕公主走了，苏提达拉拢斯蕊范的意图特别明显，2个人联手，足以在宫廷内部形成新的稳定力量，既能稳住王室内部秩序，也能共同制衡逐渐抬头的施妮娜势力。对斯蕊范来说，和王后抱团也是最稳妥的选择。他没有强大的母族靠山，4个哥哥永远是他的身份软肋，和苏提达保持一致立场，既能获得王后势力的支持，也能巩固自己在王室的核心地位。2个人的亲近，既是怕公主离世后的互相慰藉，也是利益层面的双向选择。第3个细节是施妮娜贵妃的应对。葬礼全程，施妮娜始终紧跟在提帮宫王子身边，散场的时候主动伸手等着提帮宫，2个人自然牵手同行，姿态亲如母子。她心里很清楚，苏提达和斯蕊范结盟意味着什么，自己在王宫内部没有盟友，唯一的筹码就是提帮宫。只要牢牢绑定这位未来的国王，哪怕暂时被边缘化，未来也有翻盘的资本。毕竟，施妮娜和提帮宫的感情基础是苏提达根本比不了的。早在提帮宫幼年，施妮娜就担任他的专属健康护理顾问，饮食作息、日常医护全是他一手打理。提帮宫去德国读书之后，也是施妮娜常年陪同照料，10几年朝夕相处，2个人的信任和亲近
早就超越了普通的继母和继子。泰王把提邦公的生活照料全权交给施妮娜，本身就是对他的信任，也是制衡王后的一步棋。葬礼上的站位和互动，就像一幅微型权力地图，清清楚楚勾勒出了帕公主离世后的王室新格局。苏提达和斯蕊范结盟，掌控王宫内部事务和官方礼仪体系。施妮娜绑定提邦公，手握未来的继承筹码。泰王居于核心，平衡各方势力，确保权力始终向提邦公倾斜。而斯蕊范正是这场新格局里上升速度最快的核心角色。很多人会问，王室核心的位置怎么就落到了常年低调的斯蕊范头上？答案很简单，帕公主的骤然倒下，把延续10几年的稳定布局彻底打碎了。在此之前，王室的传承架构稳得不能再稳。帕公主作为嫡长公主，身兼皇家卫队安全司令部最高长官，军衔是特别上将，手里握着实打实的军方实权，同时有康奈尔大学法学博士背景，当过驻奥地利大使，政务和外交经验都拉满，是公认的摄政王姐。她的定位非常明确，辅佐幼弟提邦公长大，等弟弟继位之后临朝辅政，稳住朝局。提邦公作为唯一合法的男性继承人，长期在德国读书生活，由施妮娜贵妃照料日常起居，远离曼谷的权力纷争，安安稳稳等成年接班。施灵通公主深耕民生和慈善领域，积累民间声望，作为王室的精神符号压阵。这套架构的核心支点就是帕公主，她有玉坤家族的贵族背景背书，有军方和政务的实权，能力和声望都足以镇住各方势力。她在一天，王室的权力平衡就乱不了。可2022年12月，帕公主在参加皇家军犬训练锦标赛时突发心肌炎晕倒，随即陷入深度昏迷，被送进朱拉隆功医院，由皇家医疗团队24小时救治。这场意外直接动摇了整个权力体系。当时泰王已经73岁，身体状况一年不如一年，不可能长期亲力亲为处理所有公务。提邦公还没成年，政务经验几乎为零，根本扛不起担子。海外那4个流亡王子一看机会来了，频繁回国刷存在感，做慈善，拉明星，想方设法要争继承权。后宫里苏提达王后根基深厚，施妮娜贵妃有泰王宠爱，双方势力此消彼长，局面暗流涌动。也就是从帕公主昏迷开始，泰王就悄悄启动了备选方案，斯蕊范的角色悄然发生了变化。2023年3月，泰王下旨册封斯蕊范为皇家陆军少将，这是他第一次正式拿到军方高阶军衔。2024年11月，泰国政府公报网发布王室公告，任命斯蕊范为泰国皇家陆军特别专家，军衔直接从中将升成了陆军上将，从10月31号开始生效。这个职务看着是技术岗，实际权限非常大，涵盖王室安保体系统筹、军方日常事务对接，是王室和军队之间的核心联络岗位，等于直接把帕公主之前分管的一部分军方事务交到了斯蕊范手里。当时就有王室分析人士说，这次晋升根本不是认可她的军事能力，是明明白白的政治信号。泰王已经开始着手培养她当帕公主的替代者，填补王室核心的女性成员空缺。2026年6月，帕公主正式病逝，更是直接加速了这一进程。帕公主留下的一摊子公务被快速拆分，皇家马术队、王室青年事务项目、好几支慈善基金会，陆陆续续权益交到了斯蕊范名下。原本帕公主固定出席的军方例会、地方视察、外交接待活动，也开始由斯蕊范代表王室参加。短短半年时间，她的公务行程密度直接翻了3倍，从时尚圈常客彻底转成了王室核心事务参与者。而泰王之所以选中斯蕊范，不只是因为无人可用，更因为他身上藏着泰国王室最信的命格宿命。斯蕊范的人生从一开始就带着强烈的传奇色彩。她是泰王马哈和第2任妻子于瓦达生的小女儿，1987年出生，上面有4个同母的哥哥。1996年，于瓦达被爆出和空军元帅阿南德有染，马哈雷霆震怒，直接下令剥夺于瓦达和4个儿子所有王室头衔，把母子5人全部驱逐出境，终身不许返回泰国。
当时只有9岁的斯蕊范也在名单里，跟着妈妈和哥哥们辗转英国，后来定居美国，一夜之间从金枝玉叶变成了流亡的平民。变故发生之后没几年，泰国国内接连出事，多地爆发自然灾害，社会局势也持续动荡。笃信佛教的老泰王普密蓬心里犯嘀咕，召集了王室御用的高僧问卜。高僧直接说，被赶走的小公主斯蕊范是那家化身的护国神兽，命格自带正国气运，她离开王室，国运就稳不住，把她接回来才能安定局面。普密蓬国王听完立刻下旨，派人远赴英国，把斯蕊范单独接回了泰国，恢复她昭法吉公主的头衔，交给失利吉王太后亲自抚养。而她的4个哥哥始终没得到赦免，一直留在海外，连回国奔丧的资格都没有。说也巧合，斯蕊范回宫之后，泰国的局势真的慢慢平稳了下来，护国神兽的说法也就此在民间传开。直到今天，曼谷还有不少民众坚信，这位公主的存在本身就是王室气运的象征，她的民间支持率常年在70%以上，在王室年轻一辈里口碑最好。可回宫的日子并没有外人想的那么风光，她妈妈是王室的禁忌，4个哥哥是戴罪之身，母族没有任何势力可以依靠，抬头就是家世显赫、能力顶尖的嫡姐帕公主。寄人篱下的环境让斯蕊范早早就看懂了深宫的生存法则，不争、不抢、不站队，才是最安全的活法。她没有像帕公主一样读法学、进政坛、混军方，反而一头扎进了艺术和时尚圈。本科在朱拉隆功大学读美术与应用艺术专业，毕业之后直接去了巴黎服装工会学院深造，先后在迪奥、阿玛尼、菲拉格慕这些顶级品牌实习，从基层设计助理做起，一点点积累行业经验。2005年，18岁的他就创立了自己的同名高级时装品牌，正是以设计师的身份出道。此后10几年，他几乎完全淡出了王室权力核心。2007年受邀出席巴黎时装周，和老佛爷卡尔拉格斐同框合影，对方当面夸他有设计师的灵魂。2015年推出高定系列，设计灵感全来自失利吉王太后的王室衣橱，面料用的都是泰国本土手工丝绸，顺便带动了泰国传统纺织业的发展。2023年秋冬系列在巴黎丽兹酒店发布，拿了国际时尚媒体的一致好评。2025年，他的品牌直接进驻巴黎老佛爷百货开快闪店，成了第一个打进巴黎核心商圈的泰国王室设计师品牌。除了时尚，他在体育上也玩出了名堂，马术和羽毛球都是专业运动员水准，代表泰国打过亚运会、世界军人运动会，拿过不少马术项目的奖牌。很长一段时间里，外界对他的标签就是时尚公主、闲散王爷，觉得他拿着王室津贴，专心搞自己的爱好，对权力半点兴趣都没有，是宫斗局里的透明人。没人能想到，这个常年躲在帕公主光环背后低调蛰伏的二公主，会在10几年后成为撑起王室局面的核心人物。而这次法国国事访问，就是泰王为斯蕊范准备的公开加冕礼。选择法国不是随便选的，斯蕊范和这个国家的渊源远比外界想象的更深。他的时尚事业起步于巴黎，在法国时尚界深耕了20多年，人脉覆盖行业顶层。2026年1月26号，马克龙亲自签署法令，授予他法国荣誉军团大军官勋章。5月22号授勋仪式在巴黎文化部举行，由法国文化部长凯瑟琳·佩加尔亲自颁奖，泰国总理安努廷都带着内阁成员专程到场见证。这个勋章是法国的最高国家荣誉之一，大军官级更是极高等级，法国全国同时仅限250人拥有，专门颁给对法国有重大贡献的外国人。授勋的理由是表彰他多年来推动法泰文化交流、时尚产业合作的贡献。换句话说，他在法国的认可度早就不是单纯的王室公主，而是有实打实文化成就的交流使者。除此之外，他长期在法国生活，法语流利，熟悉当地的社交规则和政务流程，对法国社会的了解程度远超其他王室成员。之前马克龙访问泰国的时候，全程陪同接待、负责文化交流环节的就是斯蕊范。
当时他全程从容控场，进退有度，给法国代表团留下了特别深的印象，也让泰王实打实看到了他的外交潜力。这次访问的官方行程安排，处处都透着对斯蕊范的刻意培养。6月29号，他跟着国王王后出席荣军院的官方欢迎仪式，一起会见马克龙总统夫妇，参加爱丽舍宫的国宴。6月30号，他陪同参与凯旋门无名烈士墓献花、巴黎市政厅会谈、塞纳河游船考察这些公务环节。当天下午，他还会以主办方的身份，邀请国王王后参观巴黎装饰艺术博物馆举办的皇家服饰迈向国际特展，这场展览就是他牵头筹办的。展品涵盖泰国王室多代传统服饰，还有他个人品牌的高定作品，是他深耕多年的文化成果。7月1号，他还要陪同泰王去图卢兹考察空客公司，接触航空工业合作事务。整套行程走下来，他不再是以往只负责文化、时尚环节的配角，而是全程参与核心外交议程的王室核心成员。泰王的用意特别明确，借这次高规格外事访问，让国际社会熟悉斯蕊范的新角色，也向泰国民众正式宣告，她已经接过帕公主的接力棒，成了王室新一代的核心女性成员。更深远的布局在于，这是在为未来的摄政做铺垫。按照泰王的规划，提邦公继位之后，需要一位年长、可靠、没有王位野心的宗亲坐镇中枢，辅佐幼主稳定局面。这个角色原本非帕公主莫属，现在只能由斯蕊范接任。选择斯蕊范，泰王有多重考量。首先是安全性，她是女性，4个哥哥都被驱逐，没有王室身份，她自己不可能争夺王位，也不会形成独立的利益集团威胁王权，对提邦公的地位没有任何威胁。其次是中立性，她出身二王妃一脉，和玉坤家族没有直接利益绑定，和军方、后宫派系也没有深度纠葛，立场相对超然，各方势力都能接受。再者是民间基础，护国神兽的标签深入人心，民众对她好感度高，由她辅政不容易引发舆论反弹。这套布局其实是复刻了却克里王朝的传统模式。当年普密蓬国王知道儿子马哈性子跳脱，难以服众，就着力培养诗琳通公主，册封她为女王储，让她深耕民生慈善，积累民间声望，当哥哥最稳固的后方支撑。马哈登基之后，诗琳通公主始终是王室的定海神针，帮她稳住了民心和基本盘。现在马哈自己做了父亲，也走上了同一条路，儿子继承王位，女儿坐镇辅政，姐弟联手，江山稳固。对斯蕊范而言，这既是命运的馈赠，也是身不由己的责任。他年轻时一心躲在时尚圈，避开权力纷争，可兜兜转转，还是站到了台前。就像民间调侃的那样，争的人争了一辈子，落得一场空；躲的人躲了半辈子，最终还是被推到了 C 位。当然，仅靠斯蕊范的辅政还不足以完全稳住局面。泰王的整套布局是环环相扣的组合拳，斯蕊范只是其中一环。对外，他彻底斩断了海外四子的回归路径。2025年6月，二王子瓦查拉颂因为深夜硬闯王宫、滥用王室名义、牟利这些罪名被驱逐出境。王室官方海报直接标注4人为王室叛逆，彻底堵死了他们的争储之路。提邦公作为唯一合法男性继承人的身份，再没有外部挑战者。对内，它形成了三方制衡的稳定结构。斯蕊范负责国内公务与军方对接，承担辅政职能。苏提达王后掌管后宫与王室礼仪体系，维持王室的官方体面。施妮娜在德国照料提邦公的生活与成长，守护继承人的安全。三方互相牵制，谁都无法一家独大，最终权力都收拢在泰王手中，也确保权力最终能平稳过渡到提邦公手上。但这套布局里，始终绕不开一个关键变量——玉坤家族。作为泰国顶级老牌权贵，玉坤家族几代人和王室联姻，诗丽吉王太后、宋莎瓦丽王妃都出自这个家族，深耕军政司法体系100年，人脉盘根错节。帕公主是家族在王室的第3代核心代言人，她的离世意味着家族失去了最核心的利益纽带。目前玉坤家族内部青黄不接，宋莎瓦丽王妃深居简出，
第三代没有能扛起大旗的人物，家族权势正处于下滑期。为了保住百年家业，与王室重新联姻是最直接的选择。外界普遍猜测，玉坤家族正在推动旁支适龄千金与提帮公的婚事，希望通过联姻重新绑定王室利益，延续家族的地位。对泰王而言，这桩联姻同样有利。提帮公生母希拉米出身平民，母族没有势力支撑，仅凭王室嫡子身份，难以完全镇住军方和老贵族。迎娶玉坤家族的女儿，等于获得了保守派贵族的全面支持，能大幅加固王位的根基。甚至有分析认为，联姻达成之后，玉坤家族大概率会主动提议恢复希拉米的王室头衔，迎她回宫尊为王太后。一来卖提帮公一个人情，二来也能彰显外戚的大度，巩固自身地位。换句话说，联姻不仅是权力绑定，也是提帮公迎回生母的重要契机。泰王当年没有彻底处置希拉米，只是把她安置在寺庙中，本身就是给儿子留了一张牌。这张牌什么时候打，怎么打，要看后续的权力平衡。当然，所有布局最终的落脚点都是提帮公。这位年轻的王储也在帕公主离世后快速成长。葬礼上，他主动给思蕊范递手帕，自己强忍悲痛，还顾及姐姐情绪的细节，让外界看到了他的细腻与担当。全程仪式举止得体，没有出现往年的疏漏，也证明他正在褪去青涩，逐渐具备继承人的仪态。他或许没有帕公主那样雷厉风行的才干，也没有思蕊范那样八面玲珑的通透，但他有名分，有泰王的权力铺路，有姐姐的辅政护航，还有未来外戚家族的加持。只要按部就班走下去，继位之路并没有外界想象的那么艰难。而思蕊范注定要在接下来的10几年里扮演好摄政王姐的角色。她要接过帕公主留下的担子，帮弟弟稳住局面，打理好王室的内外事务，直到提帮公足够成熟，能够独当一面。她的人生像一场奇妙的轮回。9岁那年，因为护国神兽的预言被接回王宫，拥有了公主的身份。39岁这年，又因为王室的变局，被迫站到权力中央，应验了当年的命格说法。有人说他是躺赢，有人说他是宿命使然，但走到今天，靠的从来不只是运气。10几年的低调蛰伏，让他避开了所有明枪暗箭，积累了民间好感。深耕时尚与体育领域，让他拥有了自己的事业版图与国际人脉。深谙深宫生存法则，让他能在复杂的派系斗争里保持中立，左右逢源。这些看似不务正业的岁月，最终都成了他站到台前的底气。泰国王室的棋局在帕公主离世后重新落子，没有人知道未来还会有多少变数，也没有人能断言思蕊范一定能完美接下重担。但可以确定的是，这位曾经只想做设计师的闲散公主，已经站在了属于自己的位置上。至于她能不能成为新一代的定海神针，只能交给时间来验证。